收得住吗？行啊。可是这个距离已经这么短，或者说我甚至都已经快贴到他身上，然后这个时候一瞬间这样一下，没有弄肩部，没有弄手，你说要收是不是？因为现在毕竟练习啊。双方练嘛。对啊，这就是要练习的嘛。我到这等呢，我只打到皮，听不懂？这就是要练的。你一看那距离，啪，我就到这边，稍微深一点，稍微深一点，听不懂？哇，没有力气啊？这就是我们在练习打对方的时候，我们要练的，就你有分寸，你的力量出去是有分寸的，是有分寸的。可是你不能打到这里，因为两个人对练的时候，你打到这边，它没有实用性，它也没有威胁感。那他的防御在这边防御是错误的，因为没有在这边防御的，听不懂？因为我打你是要打到这个地方的，所以我打到这边，他的防御跟他的体感，跟在这边就防御完全不一样的，听不懂？所以两个人在练，我们可以收住，有分寸收住，我们可以不要用力，可以。可是距离不要变，距离不要拉到一个两个人双方都达不到，除非什么很危险的动作。比方我们对坐打头的，这个有危险性，怕插到眼睛啊什么的啊，这个可以双方有一点距离。可是我们在打这些地方，我们在练习的时候。我们在练习，就要有足够的距离感，啊。可是这样你也没有感觉到威胁，因为你没打对，因为你的手啊，因为你刚才你的手你的手到这边都是直的，你是想到这个地方一握才打他嘛，是吧？不是，是我到这边这个手都保持到弹性，我一直到这边我的手是保持到弹性的，我不是到这边直的，我这样一握拳打他，不是的，是保持到弹性。你看我到这边打他，你看，保持到弹性，这样子的，不是这样子的，不是这样子的。所以我用这个弹性的，我打到这边也可以。你看，我打到这边，衣服，是不是弹性？所以我打出去这个拳，它的力量从哪来？从全身来的，全身一串的，是叭，是这个力量，是这个力量，这个力量，听不懂？不仅仅是这个力量，它不是这个力。它不是这个力，你这个力量出去了，你就很难回来。可是这个力量可以回来，因为它是弹性的，它是有弹性的，听不懂？那你要练习这个拳打出去，这个手是有弹性的。所以我师父说，我们打人不是我要打他，是他挡在我的路上了。晓得吗？他挡在我的路上了，我这个手要这样子出去嘛，他挡住了，他挡住我的手出去啊，那我的手刚好碰到他，你不能说我打他，我没有要这样打你啊，我只是这样子啊，我的手出去，我的手很自然这样出啊，对不对？那你不要在路上嘛，你不要在路上，你就一收嘛。你一收，你就没有在那个路上面了嘛？那我的路要走长一点呢？我的路走长一点，这样不懂？就这样子，就你甩你的鞭子嘛，你自己做你最适合你做的那个力量出去，
那个力量走，那个力量出去就好了。那你有分寸，晓得吗？知道在哪收，知道要不要收。我就算要打伤他，我还是收，只是打得比较深。啊，区域，所以没有啊，腹部只在这个区域啊，这个是腹部啊。比如说，传一轮阴阳掌，它那个力量是这个肌肉产生的，还是一整个骨盆？主要是这边。那你这边要怎么动？这边力量为引啊，你还是要骨盆往前推啊，是吧？对呀。啊，所以这个动作，它是从这个肌肉开始的，不是那里，这里。关于肌肉驱动。八卦拳里面的腹啊，八卦拳里面的腹啊，主要是指什么？小腹，骨盆的区域。男女的不同，男女的腹的不同是在那个区域的差别。上面基本一样吧，上面基本一样吧。它不同是在那边，女人有子宫，女人有子宫，男人没有。所以腹部对身体的平衡的重量的影响，男女是不同的，听不懂？包含胸部对平衡的影响，男女也是不一样的。所以应该是男女的平衡感是不一样的。但是你看很多女运动员，他们没有什么胸部，我不晓得是故意的还是什么，或者有一些他把它扎得很紧，可是基本上你去看，做那个杠上运动啊，或体操这一类的啊，或者跳水啊这一类的运动的，绝大部分。他们没有很大的胸部，要影响他们的平衡。那个平衡，你在剧烈运动当中、快速运动当中，你很难去控制它的。所以以前女的要打斗上战场或打斗，这个地方要扎得很紧的，跟女生现在穿的那个什么运动内衣是不是？它也是要扎得很紧。就防止它晃动，因为晃动就影响到你的那个时候的重心的分布。所以男的跟女的成年以后，身体的平衡感是不一样的，所以他们在姿态上面也不一样。所以女生基本上不能跟男生一样这样打，这样去打拳的。现在都不分了，知道吧？都不分了，现在包括举重的最明显，你看那些举重的女生，大部分都没有胸部，因为她很难抓住那个重心。这些东西啊都是很值得研究的，因为我们的祖先把这个东西啊研究得很透了。所以当时男生练跟女生练，虽然练同样一套拳，同样一个功，它在姿态上面是有区别的。所以现在大家都不讲究了，就这个学问就没有了，这个学问就丢掉了，反而把女生变成男生，把女生变成男生来练，这叫做本末倒置。听不懂？这影响的不光是平衡，还包括生理的层面所以这个以后你们有兴趣了，你们去做观察
或者这方面可以去做深一点的研究，啊，好，还有问题吗？那这个分宫拳的挑打，不是从 second 这边出来，是从小腹开始动。骨盆，女生的力量来自于骨盆，晓得吗？女生的力量来自于骨盆，女生的骨盆比男生宽，为什么她要生孩子嘛？晓得吗？所以女生的力量是来自于骨盆，男生的力量大部分来自于胸背。还有问题吗？那剑椎在八卦拳它算哪一个部位？也算腹？不算。剑椎是属于脊椎的部分啊。对，剑椎是脊椎的根嘛，但它的重要是什么？因为它插在骨盆里面嘛，所以剑椎的控制它同时影响了两条线，脊椎的垂直线跟骨盆的水平线，晓得吗？所以它的稳定就非常重要。那所以它等于也不在驼背、腰腹这些都不在。不在，它属于脊，它是身体的压舱石，或者说身体的毛，它是身体的毛，或者那个秤的那个砣，它是秤的那个砣。所以脊椎的重要性，你要让脊椎灵活，你要会动脊椎，要让脊椎稳定，能够控制住脊椎，你就控制住身体2条主要的线了，3条主要的线嘛，你控制剑椎，你就同时控制两条了，晓得吗？你控制了这2条以后，寻腰上去，你再控制能够肩胛骨往脊椎靠，你就控制住肩膀这个线了，晓得吗？这样子身体的主要架构就正了。所以你们有时候，比方看沙发上面看电视看久了啊，床上躺着看久了啊，看手机看久了，你起来，你要调身体，你就去注意这3条线。你会动脊椎的话，用脊椎先放正，脊椎往下拉，先放正，脊椎往下拉正，这边正，然后肩胛骨往脊椎一靠，下巴一收，肩膀的线正，这3条线先弄正。然后在这个3条线正的情况下，你去稍微动，拉着这3条线去动，拉着这3条线动，再去拉开旁边的，听不懂？好，还有问题吗？没了，好，下礼拜南昌公园见啊。